姓氏头家，欢迎收看庶民大头家。来看到帮派办春酒啊，哇，还有辣妹两排迎宾啊，网友说简直像皇帝一样。而警察呢，连站在饭店大门口都被赶吗？网友就酸说了，是不是怕亲到了自己人就好笑了呢？哎，要呛的是绿营啊。好，但是现在部队传出竟然把枪都给弄丢了，然后还拿模型枪来充数吗？网友说这难道是在演八点档吗？那么既缺肉又掉枪连环爆，这到底要怎么保台呢？我们都要一起来讨论。问教来宾第一位是立法委员郑丽文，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陈辉文，大家平安。立法委员陈玉珍，大家好。以及前立委蔡碧如，大家好。竹联帮名人会高调在五星级的万豪酒店办春酒，现场超跑一字排开，而且找来170名的旗袍辣妹迎宾，哎，这样嚣张的气焰引来了网友炮轰政府是扫黑没作为。而当天啊，参加勤务的员警就爆料了，饭店以影响生意为由，不但拒绝员警在饭店门口盘查，甚至还有媒体报道说，连员警想上厕所也被挡在门外吗？网友痛批饭店拒白迎黑，纷纷上网刷一星负评。先不说这个名人会过去好几次被黄明昭点名扫荡，被痛批是治安毒瘤啊，赖清德不是也宣誓说要扫黑吗？结果呢，这员警连要在饭店外面来拦检都被赶走，难道我们的官员们全都是视而不见吗？立文，好，在台北市非常知名的五六星级的饭店哦，名人会。那么名人会呢，也是竹联帮底下呢，哎，非常多的堂口嘛，其中有一个会叫做名人会。近年来呢，他的这个特别的高调，那么呢，他在春酒办理春酒的时候呢，找来旗袍辣妹，哇，上百名辣妹啊，所以说这个阵仗是非常的大的，大家刚刚在影片当中也已经看到了哦。所以我们来看到呢，事实上呢，这些辣妹呢，她还是有一定的行情哦，不知道大家看得清楚哈。字很小，好，可以看得出来啊，他呢这个身高啊165以上啊163以上是他们的基本行情啊，然后呢多少身高多少钱呢、啊、还说叫你不可以谎报，如果谎报的话是要扣钱的哦。好，所以呢黄阳明就说了，一共请了170位的旗袍辣妹，哇塞，170位啊，要找齐170位不容易哦，条件呢就是一定要在163公分以上，当天光是请辣妹就花了大概有60万了，所以呢哎加上妹头哦，就是说带头的人呢，当然一定另有抽佣嘛，帮他们找这些妹，所以呢，预算很可能是要高达100万，才会有这样的一个阵仗跟排场。好，那么当天呢，有没有警察呢去执勤？有的，不具名参加勤务的员警就说了，饭店呢根本不敢阻止这个叼烟嚼槟榔的黑帮啊，本来就是啊，他现场他有钱可以进去啊，人家邀请他，那饭店当然是当贵宾在招待嘛，反而是有碍观瞻，谁有碍观瞻呢？警察有碍观瞻啊，然后呢，警察呢要进饭店还要用上厕所做借口，可是呢还是不让他们进去上厕所，这个警察简直就是啊，来在大门拦检也被饭店阻止，警车更不可以停在门口啊，不然的话呢，包场的大哥当然不开心嘛，所以呢，警车呢也不能够停在门口，所以咯，他就说了，这个饭店是怎么想的？难道黑道在里面这么嚣张的办活动，住户住客会比较安心吗？好，那么退休的刑警也出来讲话了，说，哎呀，这饭店为了赚钱，居然保护这一群人在里面啊！星级饭店是属于交通部管理的，交通部是不是应该把规矩给定出来呢？难道饭店是个保护伞吗？警察都不能够临检吗？好，现在是有钱就是大哥啊！网友看不下去说啊，过去政府不是曾经有过一清二清扫荡黑帮吗？哪有像现在的黑帮啊，还包饭店请辣妹啊，而且是数一数二的大饭店啊，跟皇帝一样爽，跟我们过去啊，哎，告诉我们。说要脚踏实地工作啊，简直啊，把我们当作是哎呀笨蛋一样，不如啊去当黑道好了。所以看一下这种相对剥夺感啊，还有我刚说的黑白颠倒啊，让很多的网友都觉得心里很不平衡。所以呢，政府在哪里呢？政府摆烂了吗？另有网友说，哎呦，连国策顾问都是黑道了，那这次啊，如果真的认真亲亲到自己人怎么办呢？亲到党政怎么办呢？啊，也有网友说，你会把自己的衣食父母给扫进监狱吗？所以言下之意是非常的酸哦，酸这些黑道根本就已经是警界的衣食父母了吗？所以警界拿他们没办法，还是视而不见呢？还是完全拿不出一套办法来？
让黑道如此的高调。好，昨天呢，我们看到了，就是呢，哎呀，已经高龄85岁的前监察院长王建轩宣布参选了。他宣布参选呢，他显然是憋了很久啊，一肚子的话，所以哇巴拉巴拉讲了很多，其中就包括了死刑的执行啊。那么王建轩也说，都已经判死了，为什么不执行呢？他还质疑说，我们还要纳税钱供这些死刑犯吃喝。如果是他当选总统的话，一个月之内就要把这些人枪决。执行之前，他还要把这些人的资料、恶行通通都登报，让全世界都看到，好，让大家觉得正义被伸张。好，此话一出呢，当然呢，也有民进党的立委出来呛他了，就说：“哎，你是当总统又不是当皇帝啊，怎么可以下令把人抓去枪毙呢？”好，他说啊，这个王建轩啊，显示了他的中国式的霸道文化。好，那么呢，我们看到呢，法务部长怎么说呢？法务部长就说了，目前死刑犯是总共有38位，如果法律程序完备的话，法务部绝对会依法执行。好，真的吗？大家都也挺质疑的，因为呢，在蔡英文的任内，执行死刑只有2件啊，为什么呢？所以呢，是不是让大家长期都质疑蔡英文跟现任的法务部长根本就是实质的在废死？那么昨天王建轩的一席话又挑起了这层话题。我们看到帮派在五星级酒店高调办春酒，结果呢，远景只能够在外面干瞪眼吗？那么就有网友感叹说，过去政府有一清二清三清专案来扫荡黑帮，那么现在啊，黑帮可以在饭店包场请辣妹，哪有像现在这么嚣张的呢？是在当皇帝吗？还是告诉大家说，哎呀，你何必脚踏实地工作呢？还不如去当黑道好了吗？质疑现在政府是不是直接在摆烂？问题是蔡政府上台之后啊，连帮派分子都可以当国策顾问啊，远景为了升官，甚至还有人不惜到黑道的丧礼去帮忙折纸莲花。难道就像网友说的，哎呀，真的不能够乱亲啊，到时候亲到自己人不就好笑了吗？辉文哥，这个如果照王建轩的建议，其实他处理的方法很有弹性，不必总统亲自出马，只要这个王建轩当总统，他的行政院长这个任命法务部长，其实控制是在法务部长手上。好，那我知道已经有人报名了，那个董志生董哥已经报名了。好，如果他这个当法务部长的话，马上就执行这个死刑的这个困难度不高，这个跟皇帝一点关系都没有哈。那我先跟大家讲一个故事，就是这个馆长啊，跟黄国昌啊，那一个是当事人，一个是律师嘛。好，那他们当时呢，就对这个陈明文啊，民进党的立委非常的不满。他认为陈明文去包庇这个黑道，就把陈明文这个骂了一顿。那民进党立委陈明文他当然很生气啊，怎么我闹跟黑道挂钩？陈明文就在立法院把警政署长骂了一顿。那警政署长被骂了之后，警政署长就很无奈呢，就当天啊，就发动了这个扩大临检啊，到酒店啊，因为那时候在举行这个世界杯足球赛，所以你看我们酒店多应景，所以你就看很多的辣妹，这个就是酒店的这个现场的画面。其实你看光是这一间，因为观众朋友，不是我不愿意讲，因为这个尺度的关系，我必须保护这个哈远仪，如果讲得太白了，到时候 NCC 又要找麻烦。这个 我用四个字来这个讲，就是少见多怪啊，就看到一两百个穿旗袍啊，这什么好讲，我也不知道你们是没有见过世面吗？那我也不是很理解说我们的社会记者说每年，我这样讲，每年我不能乱讲。每年黑道堂口他们本来就有尾牙跟春酒啊，他们虽然是混黑道，可是他们也是会有他们的社交生活，他们本来就有，所以每年都有，怎么会这么大家这么大惊小怪呢？昨天晚上另外一个堂口有一个大型的这个春酒，警政署长去，刑事局长去，连台北市刑大大队长都去，说你们三个这么无聊吗？那为什么他们这个已经是三个大头的警政署长、刑事局长跟台北市刑大大队长，为什么三个都要去呢？就是被你现在看到这个害，就是说，你这个名人会闹这么大，警政署长不去不行啊，对不对？那为什么大家？所以主持人，我的意思是说，大家千万不要被这种新闻给框架了，因为扫黑本来就是假的啊。这个我因为在座刚好没有其他我记者前辈，我跑了20几年，哈远仪是看我的节目长大的，你看我跑多久了？我跟你讲，扫了20几年，从来没有扫过，就是怎么可能会扫不干净呢？所以它是假的嘛？就你什么扫黑塑枪什么，它本来就是做给你看，你怎么会期待说真的把黑道一网打尽？那是不可能的，好不好？
那但是我们因为要配合 NCC 的这个社会教化，所以我也要正令宣导一下。我自己跑这新闻这么久，我不敢说我认识很多黑道，可是从以前的一清二清到后来自评专案，我可以很负责的告诉所有的观众朋友，没有一个黑道有好下场的。哦，你骂黑道， 你去问他们嘛，你去问本省挂外省挂的，看我讲的对不对，说哪一个黑道有好下场？没有啊，大家都在招的啦。 你以为黑道行情很好吗？那是摆阔给你看啊，大家都赶快背背。 你看前面两年那个 COVID-19 的时候，哪个黑道混得开？没生意啊。那时候很多酒店小姐都想不开，因为真的没生意。他们也是受社会景气影响，你说通膨什么利率什么，他们没影响吗？他们一样，他们只是地下经济而已嘛。所以你说黑道真的每个都开跑车都载大妹吗？你想太多了，你想太多，不是这样子。真正能够从黑道转型从政的，不是你们哈，也不是，就是这那个是凤毛麟角。真正的黑道是跑路，经济不好混不开的比较多，好不好？所以大家不要这个想说，哎，我们要去当黑道，我们有很多春酒，100多个辣妹，那个都是虚幻的，那个是假的。你看很多这个，因为主持人我歌喉不好，你看我们很多台语歌曲都是那种什么七头狼啦，什么龙柱回头什么，那为什么歌曲会去反映这个东西呢？他唱出的是那些兄弟的心声，如果混得很好，大家应该都对不对？都演喜剧，不是这样子。不要被那些社会新闻的版面给骗了，太多唔当惊啦，好吧？这我应该，我是不是应该可以领那个？我觉得你宣导的非常好，社会教育奖，给大家看广为宣传。就是搞一下，那个都是骗人的啦。所以慧文哥意思说，不要靠法网，还是靠天理昭彰好了。所以呢，因为天理昭彰，以后都没有好下场，是这样吗？不过讲到这个法网啊，蔡政府从上台之后就高喊要司法改革，结果呢，却是啊，连支持死刑这样的绝对多数的民意，好像都不愿意执行来回应吗？王建轩就痛批啦，说陈水扁保外就医还可以帮儿子助选呢，政府不照规矩来，让百姓觉得有办法的人可以在外面爬爬灶啊。王建轩也质疑啊，已经判死刑的为什么不执行呢？他说如果他当总统的话，哇，除了立刻把陈水扁抓回牢内之外呢，还要一个月之内啊，对判决定谳的犯人通通执行死刑完毕，而且呢还要在执行前夕公告他们到底做了什么样的恶行，让大家感觉哦，正义伸张要有感啊。结果呢，哎，遭到了绿营群起围攻，然后呢，哎，王定宇还痛批王建轩是中国式的霸道。问题是蔡清祥就在法务部长的这个5年之内呢，只执行了2起的死刑嘛，哀鸿是这个故意的这个判死不枪决吗？那么蔡清祥说，哎呀，不是啊，因为我可以执行的都已经执行完了嘛，可是怎么扁马时代都可以执行死刑，没有这种问题呢？啊，蔡英文上台之后啊，怎么每个都无法执行了呢？玉珍委员，这个两件事情实际上也是可以连在一起看的。我昨天在立法院质询内政部这个林佑昌部长，还有警政署的黄署长，就是关于这个前天那个新闻这么大，就是黑道这么的猖獗，然后香车美人啊，然后警察被赶在外面吹风，那这个根本是对公权力的公然挑战，那而且是造成一个很坏的示范，让年轻人觉得哦，让社会大众看到哇，这个黑道哇，做黑道过着锦衣玉食的好日子，然后呢，做警察要在门口吹冷风，然后那年轻人会怎么想呢？所以我昨天问了林佑昌部长，我说你有没有扫黑的决心啊？因为民进党执政以来，民进党事实上就跟黑道站在一起，大家想到的就是，比如说国策顾问是有黑底的，比如说台南这边88枪，比如说台北也有什么88会馆。警官哦，高阶警官跟这个黑道兄弟这个八九言欢哦，这么严重的情形，那老百姓怎么想？难怪老百姓不能安居乐业。所以，昨天不是又另外一个这个帮派那个社团吧，又另外一个什么堂口有样学样，所以这样非常非常严重啊。这个内政部跟警政署的确必须硬起来，当然相关的部会，比如说为什么这个观光饭店这种五星级的饭店可以这样子？变相的这个等于是变相的包庇啊，所以还是要呼吁啊，民众拒绝到这样的饭店去消费。那因为这样子，那你看看真的犯得很严重了。去年我们在这个我在司法委员会的时候，我就质询过蔡清祥部长，我说那为什么死刑犯你们不能执行吗？那像比如说杀警案的那个家人就是父亲啊，就非常非常难过，很多啊，好几个袭警杀警的
那个已经被判死刑的这个嫌疑犯定验的，市长已经定验的这个嫌犯了，到现在都不能执行枪决。这个蔡部长蔡清祥他的回答是这样，他说因为死刑犯一直申请上，就是申请释宪。好，那释宪现场那个林辉煌这个是司法院秘书长也在现场，那我就问林辉煌那个这个秘书长，我说那所以蔡清祥的说法是这样哦，你听看他的说法是，他说我们要执行哦，但是法律程序必须完备，就是他的释宪整个都是结束以后，他才可以去做这样的事情，才依法有据。好，那我们就问这个林辉煌秘书长说，那好，那释宪呢？你们赶快呀、啊，这个一而再再而三的申请释宪，就把时间一直拖过去。那法务部说他就没有办法依法执行。那当然秘书长他的说法是，那个释宪大法官嘛。那大法官开会快慢不是秘书长可以决定的，所以最近又一个新闻出来，大法官下去很快全部都会由蔡英文总统来提名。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如果上层的指示或者上层的方向是趋向于说，好，我们就是我们虽然不明文废死，但是这个根据国际两公约啊，什么公约人权啊各方面这个哦，所以呢实质是废死的，就是说哎，你就是各种程序把它拖延下去，虽然上面人不说，但是大家都可以都会取承上意啊，知道说哎，蔡政府他的意思事实上就是不执行死刑。那在这样情况下就一直拖再拖再拖，然后司法法务部就用这个理由说、哦、司法院没有事情完成，那司法院说哎，大法官他管不了啊，大法官完全就是因为终身职嘛，又没有任何的这个就不会被罢免嘛，那完全都是总统派的，总统要不是派总统提名啦、哦、当然民进党在立法院又是多数，那所以他就全部一把抓的情况下，国内的政治怎么可能会有清明的一天呢？这个是不可能的事情，对吧？司法院也照你的意思啊，行政院法务部也照你的意思，立法院也照你的意思，什么都照你的意思，所以才会哎，然后接着你的座上宾还是黑道分子，那在这个情况下，政治怎么可能会清明？黑道怎么会不透过任何的手段变成总统的座上宾吗？所以这个事情是环环相扣的。今天我看到这个王建轩这个说要选王院长，王前院长说要选这个总统。那这个我们王定宇委员说是他什么总统非皇帝，能下令把人抓去枪毙，显示什么霸道文化点点。好，那问题是现在总统是皇帝吗？现在总统坐着就像皇帝，走私的时候跟你说超买都没有事情，上层的都没有事情，就那个小兵去受罪，然后接着应该执行，应该对这些犯人应该定谳的应该强力执行都没有做，那在这个情况下，人们会相信司法吗？大家会相信警察吗？大家的心里会安心吗？百姓可以安居乐业吗？对，这像这个玉珍委员讲的，就是因为先前台南那个杀警案嘛，所以呢大家都很迟疑啦，是变相的废死吗？好，蔡清祥部长说话了，他说呢，哎呀，我们的38名死囚都有申请释宪，还有的非常上诉，所以没有办法执行嘛。好，先不说帮忙提上诉的很多的律师团体等等，好像都有亲绿的色彩耶。啊，过去马政府时代呢，哎，就法务部长说他不执行死刑，结果就打包走人了。那么因为这个是法律赋给这个法务部长的权利跟他的义务啊，结果呢，现在蔡清祥被质疑说，是不是啊，他在搞实质废死呢，在扛废死的神主牌吗？那么还有啊，包括像陈吉仲啊，是户来猪的神主牌，王美花是废核的神主牌，所以说白了，难道不都是在为了蔡英文总统服务吗？所以说，我们现在的官员是不是想要位子坐得稳啊？不是要挺百姓的正义啊，而是要帮着蔡总统扛好他的神主牌吗？我们毕委员怎么看？蔡英文政府上来的时候，他讲了很多的正义，好，讲居住正义，讲青年的正义，讲很多的社会公正的一个正义。可是呢，他执政了大概6年多了，那他的一个正义都没有发挥，也没有做他的政见。理论上，他任命的这些政务官应该要来执行他的一个政见。好，那比如说我们看一下，比如说陈吉仲他就户来租，那他的农业政策完全就是全部用补助的。那现在目前缺蛋缺成这个样子，他还是用补助的、哦、那他也拿不出什么办法，他就两手一摊。那再来就是他的、哦、王美花，经济部长王美花，理论上蔡英文的一个政见里头，他讲到2025要废核，但是因为不要忘记，他2025要废核家园的情况之下，他是说绿能要达到 20%、哦、但是呢，就像李远哲、那个院士讲的，他说蔡英文跟他讲，2024以后就不是他啦。
就不是我当总统啦，那我两手一摊我就不知道。所以那个王美花部长现在的在缺电缺水的，那目前整个南部缺水到现在还是非常的严重之下，他拿不出一个证件来。所以这些事实上他留下来的这些政务官理论上是要来帮蔡英文实现他竞选时候的一个政见，可是他一件都没有在做，而只是为了就是听从蔡英文的政策，然后就是只蔡英文任命的看起来好像是要一个听话的一个政务官。那最后我想讲一下这个 FACE 这件事情，我们的那个法务部长蔡清祥说，哦，这38位的这个死刑犯都已经是既然是被判死刑，为什么还要申请大法官释宪啊？我们不是从那个起诉，然后一审、二审到什么最高法院，到上诉到非常法院，这不是一个严谨的制度，就最后才是判他死刑了吗？所以这些法院里头判他死刑，那他不去执行，那他现在又说，哦，这个要申请大法官释宪，既然已经是定谳的，为什么还要去申请大法官释宪？所以意思就是说，法院里头的判决，没有人要去遵守，你政府没有要去遵守，所以久而久之，老百姓就开始质疑你的政府的不信任感。好，所以你自己定的这38名，其实中间有3名是，这是死刑犯，是杀警案。大家觉得当时的社会的氛围，大家社会群情愤慨，哦，一定要判他死刑。那你也经过这样严谨的一个程序之后判他死刑，那你为什么现在要大法官释宪？其实我真的没有懂。那我们的老百姓好像也就很听他讲，哦，要等大法官释宪，那到底什么时候释宪不知道。哦，所以当政府的一个政策下来，老百姓不遵守的时候，不信任的时候，我觉得后面他要推行什么样的政策都很难推得下去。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先前马祖前线才爆出说，官兵的主菜吃白饭，被质疑是不是有国军干部是欺下瞒上，结果现在竟然传出啊，有退伍的军官爆料了，海军陆战队龙泉新训旅先前的高装检的时候就发现竟然遗失了一把45手枪，哎，而且营长竟然找来了模型枪，要求要鱼目混珠，事后接任的营长跟旅长也都发现这把枪怪怪的有问题啊，通通都不上报鉴定。消息传开，军方就现在要全面的清查，结果发现不只有45手枪被调包成模型枪啊，竟然连步枪都遗失了2个枪机耶。那45手枪是军官干部才能够拿得到手的，万一要是被流出了营外，这后果是不堪设想。那连枪都能够弄丢了，甚至是还隐匿不报，像这样的军纪难道不会太离谱吗？好，没有瞎，只有更瞎了。这是在龙泉新兵训练中心所发现的，有一把45手枪，居然呢，而且被调包很久了，因为呢，它换成了一个模型枪，在那边鱼目混珠啊。好，另外呢，结果没有想到的，在海军陆战队的99旅也发现说，短少了 T91 步枪的2个枪机啊。所以说呢，喂，这些零件到底到哪里去了呢？哦，这么久了才发现，是不是已经不可考，也查不出来了呢？然后最后就不了了之了呢？爆料者呢，是一个之前担任后勤官啊。那这位官兵他说啊，2022年就去年的时候啦，上级长官示导，然后呢营长连长便宜行事，所以呢将枪械存放在没有监视器的库房，是便宜行事还是故意的呢？谁知道。然后他说啊，所以就遗失装备了嘛，那连级的主管呢还赶快去找门路啊。好，所以是连级主管赶快去找门路，做了一支一模一样的放回卸库，所以他们当时也没有办法查，还是查不到，还是不想查，不知道。他们想到的方法是赶快去做一支模型枪啊，然后呢就假装这件事情没有发现。好，结果呢他呢被叫去做这个事情，他拒绝了，结果他还被修理啊。好，那么呢另外呢还有海军内部的知情人士也说，在去年七月份的时候，这个营长交接的时候就发现了，后来是换营长的时候，新的营长来，新的营长发现说，哎，这枪怎么怪怪的啊？可是呢，哎，不肯查办，也不肯送件，因为呢，也是想要息事宁人，哎，浑水摸鱼，也是一样，也是一个非常非常的混呐。好，因为这样子，所以呢，就一直到现在才爆发出来。那么呢，另外呢，我们就看到今年的2月份的
的时候，其实新竹有两个空军，我们看到新闻涉嫌贩卖枪支，贩卖什么枪支？当然就是军队里面的枪支嘛。2月25号的时候，也有传出陆战队的士兵以1枪20弹65000块在网络上面贩售，哎，所以是不是军纪真的很松散，枪弹的管制也真的出了很大的漏洞，而长期以来没有人注意呢？好，网友就说了，哦，现在是枪啊、子弹啊，下一次是不是连军车、坦克都被换走了呢？该不会上了战场之后，一排人拿的其实都是模型玩具枪啊？也有网友说拿模型枪，那么新训中心难道是在拍八点档吗？哎呀，有的网友说干嘛这么认真呢？总比拿水枪好吧，至少可以吓吓人。你拿枪的时候，人家还以为是真的啦，只要不要用到它。所以咯，真的是把军队的颜面全面的扫地，军纪如此的涣散，如何让民众会相信说这些军队足以保台呢？好，另外呢，讲到这个，就像我们再次的想到日媒日经新闻报道说，台湾居然90%退役的官兵都是匪谍啦，还有呢，还讲说外省人把持部队，如此离谱夸张的报道。好，那么呢，在舆论的压力底下，终于外交部呢就是非常客气的要求他们更正，之后他们用一个这么小的一个小小的非常小的一块啊，说呢他们之前报道中的陈述是受访者的个人立场跟意见，受访者是谁我们也不知道啊，那凭什么随便一个路人的立场跟意见要报道出来给大家听呢？所以受访者他一定是有个权威嘛，受访者一定对这个东西讲的让这份报纸觉得值得报道嘛。好，他现在只好撇清了，日经新闻说这不代表日经新闻社的立场，造成了困扰表示遗憾，就这样子几句非常简短的话结束了，那要求他平衡报道也没有买账。好，那么呢，邱国正就说这是责任问题啦，不可以说是个人意见表达，报社就没有意见，你是他老板呢。换句话说呢，当然啦，报社你有没有善尽查证的义务呢？那么对于如此偏颇的报道，你们对台湾真的完全不了解吗？你不觉得他的说法有问题吗？没有平衡报道，没有善尽查证的责任，这么的乌龙污蔑了整个的国军，甚至于想要挑起台湾岛内的省级情节，这非常的严重诶。诶，外交部吴钊燮的态度你看又来了，还帮日经讲话哦，他说日经已经做了非常完整的说明，哎呦，然后他外交部还表达肯定，你肯定的鬼啊，好，然后他说争议应该可以画下句点，到此为止了。你不觉得吴钊燮讲话很心虚吗？我怀疑他根本就知道消息来源是谁，是不是就是你们刻意透过日经新闻外销转内销要来炒作的呢？吴钊燮的心虚我觉得是非常严重的问题，否则的话这么严重的事情他为什么还帮日经新闻缓颊呢？好，外交部的新闻稿中当然就开始在肯定国军啦，完全就在帮大哥哥收烂摊子嘛。好，王建轩呢，当然呢他昨天讲了很多话啦，他说啊，他赞成对美友善，但不能抱美国大腿，这会让台湾完蛋。所以呢，他说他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台湾的总统候选人都要到美国去拜拜呢？美国卖了很多的武器给台湾，现在又打算把弹药库放在台湾，台湾到底算什么？王建轩觉得美国根本就是在利用台湾，所以呢，王建轩呢，他看不下去了，他也宣布要参选总统。我们的陆战队啊，传出连枪都弄丢了。网友大酸，新训中心拿模型枪，难道是要拍八点档吗？啊，该不会上战场之后才发现一排人拿的都是玩具枪吗？就连王定宇都护航不下去，看不下去啊，他痛批枪支被调包成模型枪，这是不容许的错误。那么在部队能够领枪交枪都是有严谨的程序，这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呢？我们看到蔡政府满脑子想的要怎么样去买军火，但是呢，哎，这个除了想要怎么动员百姓去当兵之外，怎么连个伙食、运补、枪支管理都能够出包呢？军方管理显然有大问题。像这样情况之下，我们还需要敌人吗？这样的政府有本事可以保台吗？胡文哥，主持人，这个刚我们影片中有位这个比较资深的这个退役的这个军官，就像我前面跟大家讲说，扫黑扫了20几年还在扫啊，所以没有他。那他刚刚讲说，在部队这种高装检，东西不见啊，然后这边接过来，那边挪过去，这个20几年不也都是如此吗？为什么大家这么的讶异呢？你说枪支不见了，那当然是要法办啊。
对不对？这个军用的手枪怎么可以流出去？然后到底去哪里不知道？甚至还有层层的这个官僚，还不准人家去这个检举哈，那就应该办。那怎么办呢？如果依照我们以前的话，当然是用军法来办了、啊，军令如山，军法要办了、啊。刚这个我们这段开场的时候，主持人说阿兵哥吃白饭，有人吃白饭吗？他说主食是白饭，怎么可能每餐主食都是白饭啊？不然呢？主食不是白饭，主菜是白饭。那其实不是嘛？其实像玉政委员从金门来就知道，有在外岛服役呢，吃罐头是没有什么奇特的，他是两天没有肉，吃罐头的肉品还是有肉可以吃，只是他是罐头的肉啊，才两天而已啊。所以像这样的一个爆料的阿兵哥，我觉得应该，我不能讲枪毙的，因为罪不及死，我觉得应该要法办了。两天没给你吃肉，这就属于生食的肉，而是罐头的肉，也不是没有肉，就是罐头的肉，这样也不行吗？那你要怎么打仗呢？那主持人这一整套的套路是谁在认知作战呢？在这个整个过程里面，加油添醋的人是谁？唯恐台湾不乱的人是谁？啊，二十几天都没得吃的，怎么两天跟二十几天怎么会这样子呢？是完全没有肉吗？明明有啊，罐头的肉不是肉吗？还说你一定要吃这个，一定要吃什么什么鸡鸭鱼肉，这个罐头的你不吃，你叫你熬胶啊，你们好了，你还当什么兵？那我主持人，我的意思说，阿兵哥这个我可以这个哈、哦，这个睁一只眼放一只眼，但是在操作这个事情的人，我认为。这个心态是很可疑的，他希望把这个事情闹大，把这个事情从马祖我也没去过，马祖这么远，马祖发生什么事情我怎么会晓得呢？那他去渲染这个事情，把这个事情弄成这样子，那个动机很邪恶啊！我们怎么可以允许这种事情发生呢？所以，我不希望我们去讨论这种，其实在我看起来是很 daily 的，我不是说可以去。这个什么枪击不见什么，那个当然是要查。可是观众朋友，你要去想说，为什么我们的军纪是松散的？从2013年的洪仲丘事件，国民党弃守之后，民进党是在后面这个煽风点火，直接就把军事审判法给废了。所以我们现在阿兵哥里面乱七八糟，以前军令军法很可怕、啊，军法是比我们一般刑法重很多的。我们以前当兵都很乖啊，因为军法判下去不得了啊。那现在没有军法的，你对阿兵哥的约束，你说两天没有给你吃生食的肉，你就去沙滩写那个字，那个这我跟你讲，照以前讲，至少要关紧闭啊，哪有这样子的？所以我不希望说大家被这种认知作战给骗了。如果真的马祖的阿兵哥真的是因为运补的问题什么的，其实我们的国防部、我们的这些哦，譬如我们三军统帅，当然是要去照顾他们了、啊。可是如果有人利用这个机会，好，想要去这个的话，我是非常的反对。我举个例子给大家听哈，请大家看，这是我们的这个邱部长啊，邱部长，好，他在立法院讲，我看到《中国时报》标题，我也吓一跳，我后来跑去吊袋子哈，他真的这样讲，在我们中华民国的国防部长在讲美国的国防授权法 ，Ladies and gentlemen， 啊 ，We are not Taiwanese， we are American， 我们加入美国啦。我们变美国人了，我们的国防部长在跟你讲国防授权法啊！啊，你们，你我觉得很奇怪，那你们都不觉得奇怪吗？你们一堆记者拿着麦克风，你不觉得哎，我们的国防部长在讲国防授权法，里面讲的跟真的一样？我们中国时报写成标题啊，导播再一次好吗？依美国国防授权法研议中哦，那立刻就加入美国了，我一定要去学英文，我一定要把我的英文学好，因为很快美国就要统一我们了、啊。莫名其妙到这个地步啊！然后大家也无所谓啊，大家觉得嗯，这个两个枪器不见了，我是觉得我最后讲一下这个哈，这个是最近啊大陆在开两会的时候哈，习近平啊他去参加小组讨论，他讲说能不能吃上菜啊就是政治，好，那我把这个菜改成蛋呢，其实意思是一样的。我请问观众朋友哈，陈吉仲说大陆的鸡又打疫苗，所以我们不要大陆的蛋了，那我请问你，大陆同胞吃的蛋是什么？是我们台湾的蛋还是大陆的蛋？他那么当然吃大陆的蛋嘛。那我们的台商、我们的台生、台眷住在大陆的人，他们吃什么蛋？他们也吃大陆的蛋啊。那有什么问题吗？也没什么问题啊。那为什么我不晓得？听说你们金门也有蛋，我吓一跳。金门这么小的地方有蛋够吗？其实我们为什么要跑到澳洲去买蛋？我们为什么不能跟大陆买蛋呢？大陆的蛋有毒吗？
还是说大陆的蛋吃下去会怎么样？我看大陆同胞每个都活蹦乱跳，没什么事啊。还是说我们很丢脸，我们的这个蔡政府跟陈吉仲，我们拉不下那个脸去跟大陆买蛋，哎，会被笑死啊！不是抗中保台吗？什么的？那你就千里迢迢跑去澳洲买蛋，又贵又烂啊！那空运又钱又贵，然后绕了一大圈，我们到现在还是缺蛋。官员，我不接受什么禽流感什么乱七八糟的。我请问你，大陆为什么不缺蛋？大陆的人比我们多啊！大陆不缺蛋，然后我们缺蛋，这个就是政府无能，而且我们拉不下那个脸去跟大陆买蛋，所以大家哈就是完蛋。所以原来王建轩讲的完蛋这个意思吗？这500万颗来自澳洲的蛋可是要补贴3000多万块啊！好啦，不过我们回头来看，部队连连出包，是不是因为我们的国军根本搞不懂到底是为何而战，为谁而战？刚刚慧文哥说啦，我们都要听这个美国的法律啦。然后呢，日经抹黑我们的退伍官兵是共谍，引发民众的愤怒。结果呢，日经对这个不实报道刊登了一个像邮票一样这么小的一个启示啊，内容说很遗憾，还说受访者意见不代表本台立场啊，所以啦，连我们要求他们要站在中华民国国军的立场来平衡报道一下，日经也不买单呐、啊。气得我们的邱国正部长就不满了，说这个日经的责任概念不深，真是奇怪呀。反观我们的外交部长吴钊燮呢，不但肯定日经是完整澄清，还说哎呦这些争议呀、啊、画下句点，到此为止。啊，我们的外交部长都不替我们的百姓，也不替官兵来争尊严，那我们的部队又怎么知道到底是要为何而战，到底是为谁而战呢？毕委员。这个刚刚慧文已经讲了，我们的外交部长看起来，甚至我们的国防部长搞不好都已经变成美国人了。他在发言都不知道在为哪一个国家发言，所以这个，但是我觉得我想要讲一下这个日经经济新闻这一则新闻，他就说哎，九成都是共谍这件事情，当然要给那个冯世宽那个退伍会的主委肯定一下，他震怒。但是其他我们的国防部啊，我们的外交部，我们相关的单位，甚至我们的总统府有没有出来谴责？哦，那他发了一个小小的表达一样，他并没有道歉哦。而且我跟你讲，这个日经新闻他一开始是讲说，根据这个不明消息来源，哦，就是说这些退伍的这个国军九成他都跑到大陆去，这个卖我们的那个军队的情资，就是好当九成都是共谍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个也是一种认知作战，因为很多的新闻上面一出来的时候，你看民进党的委员居然说要求说，那趁这个机会呢，把退伍的这些军人呢，一个一个要来做清查他们的忠诚度。就我觉得你民进党现在是一定要在内部里头找敌人吗？在自己国军国内内部找敌人吗？这是第一个。甚至有一些民进党的一些委员就开始讲说，哦，这个一定是什么中共同路人放的话，哦，他好像我不知道他是在意指是共匪放的话，还是在讲国民党内部跟什么中共同路人放的话。那相对的，就是我们的外交部长呢，你看吴钊燮也是这样子讲，然后希望这个争议画下句点。显然他知道这个讯息是从哪里来的，所以呢倒过来。就很多的在野党就怀疑说，哎，这个是不是你民进党内部放的话？所以这个现在已经是一个完全在国内里头，我们的岛内里头完全是针锋相对的，彼此不信任的过程当中，就像我刚讲的，我们的政府呢定了一个法令，我们已经判了死刑了，那居然还要去申请大法官释宪，因为老百姓开始不信任你做了任何的决策，就是开始像全动法一样，他只是要跟你公告，也许他要收集资料，可是呢？老百姓就觉得开始不信任，他就觉得你要管制言行，你要来在16岁的从高中生就要开始造册，开始不信任。当老百姓对政府的做了每个决策都不信任的时候，我觉得这才是国家一个悲哀的开始。然后，那所以其实我也要讲一下，刚那个慧文讲到说，大陆的蛋不安全嘛，那澳洲的蛋就安全嘛？不要忘记了哈，禽流感为什么要去验它？蛋也是一个生物哈，那它进了海关要不要验？如果他验出来里头是禽流感，你要不要放他进来？他都没有回答我们这些事情。哦，这些蛋我跟你讲，他不是已经熟死的，他有没有要检验？那他如何检验？那他买了这500颗蛋，然后就到货花了这样子的一个运费，还要倒花3000万。可是呢，光他要验有没有禽流感，有没有什么病菌的时候，他可能还要花更多的钱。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到庶民大头家，政府管不好经济，但是现在好像是硬要把台湾给推向这个对抗的前线吗？先前邱国正部长证实了，正在和美国洽谈，要把美国的军火的弹药放在台湾呢。王建勋就批评了，说啊，他赞成对美国友善，但是不能抱美国的大腿，否则台湾会完蛋呐。他也表示，大陆以前呢是小弟，然后他认为中华民国以前是大哥，那兄弟不是应该互相帮忙吗？他认为蔡政府是抱着美国的大腿，兵役还要延长，显然是想要让兄弟来打一场。我们看到像是大陆的人大代表啦，还有包括像是这个中共的外交部长等等，最近都说哎，要持续要为和平来创造条件，显然大陆看起来好像并没有什么要动武的这样的一个迹象嘛。然后呢，我们看到大陆先前也不断向蔡政府释放善意喊话，说希望能够恢复两岸直航的航点，结果先前呢哎，就一直被以疫情不透明为由等等等硬生生都给拦截了下来。不过在今天陈建仁阁揆终于说话了，他说啊，要把大陆的建议纳入考量，要展现最大的善意，哎，可能要来恢复这个两岸之间的航点了。所以那请教一下这个玉珍委员了，那先前讲了这么久，结果呢都是始终不肯答应，拖到春节也都过了，现在总算要让两岸可以恢复这个来可能考虑要直航了，可是难道是为了配合他们的零加 N 政策吗？到底为什么要拖这么久？这个刚刚提的第一个问题跟第二个问题，事实上也是真的可以连起来讨论。因为现在以国内来讲，我们百姓缺的是蛋啊，缺水、缺药啊，阿兵哥没有肉，缺肉啊，然后事实上产业还缺工哈，是好几缺啊。哦，那政府没有给百姓安居乐业的环境，但是却我们不缺，现在不缺的这个弹药，不是弹哦，是弹药，是弹子弹，他先赶快要急着要送过来哈。这个实际上应该是以中美的这个两大强权在竞争的情况下。这个美国看起来就是要把台湾当做一个真的就一直都把台湾当做一个抗中的这个前沿。那大陆这一方面，对这一方面来讲，大陆现在政策当然硬的还是很硬啊，软的话，这个我在1月29日在大陆跟这个国台办的宋涛主任见面以后，感觉到现在大陆从今年春节以后，新的主任、新的台办这个一些系统上来以后，他们现在是扩大交流，就是鼓励各行各业都去交流，各行各业各界的百姓都去交流。好，那但是在这个中间过程中，过年前一直在讲就是小三通，小三通一直没有开放。那没开放的时候，后来过年前稍微开了一点小缝，限金马地区的民众，因为这个事情我们追了非常久，整个来龙去脉都了解。那后来呢，大陆又再提出了一个，希望两岸的直航点扩大，现在是16个，那大陆希望还可以扩大，因为这个事实上加惠是台湾人民啊，台商这样往来也比较方便。那我上个礼拜在这个我在2月份的时候跟邱泰山主委有慎重的很严肃的讨论这个问题，然后讨论了很久。那上个礼拜3月3日在立法院咨询的时候，我也问了陈建仁院长，我说你到底什么时候可以让小三通再扩大？他上个礼拜3月3日跟我说的时候，是他承诺我在3月10日以前会做出决定。好，那所以今天3月9日啊，我想他算是有信守承诺了。我真的问他有给我答应3月10日，那今天3月9日，跟院会也是今天礼拜四开吧。好，那现在最新的消息就是说，在两岸直航点的部分就是10+13，就是10个点开放，那13个就是可以用包机的这个模式。那第二个是小三通部分，清明节的前后就是会完全的开放，完全不限制的开放。我实际上在这中间过程中，事实上也找来，因为我知道台湾这方面常常用的理由。我们的政府常用理由就是什么疫情啊，所以实际上我找指挥官王必胜来沟通过。那王必胜的说法是3月、4月、5月、5月份指挥中心就会退场了，所以事实上疫情已经不再是一个理由了。那8日的时候，昨天呢、啊，我昨天跟邱泰山主委说，我因为现在担任内政委员会的招委，我说下礼拜一我就是排小三通的专案报告啊，然后你一定要在这之前有一个答案。那下午刚刚李大辉董事长、财券董事长打电话给我，就现在政策大概就是确定了。那我肯定这个东西说是。陈建仁院长他上来以后，就是他上来以后做的第一个跟两岸比较相关的这个政策。换句话说，我觉得陈建仁算是在释出善意，这个算是在释出善意。但是两岸的这个部分，他们之间还是彼此之间还是在。那我们明年同民进党吗？那不是还没讲完哈。他是在释出善意。但是你看到、哦、整个舆论的这个氛围。之前在这个过年前的时候蔡英文就已经是提出这样的说法了，所以陈建仁是在试探，但是最重要是下一步，我们要看下一步，因为这个推了很久，比如说以小三通政策来讲，是从去年讲到今年，下一步 那之前的恶意是谁弄的呢？当然是民进党一直在那边推 嘛，你要讲清楚嘛，那还没讲完嘛，对，但是最重要是
你退一步，他进一步，那下一步最重要在哪里呢？你看下一步就是说一直在说，现在不是景气很不好吗？那观光产业明年这个100万人要怎么来？所以应该进一步的是，应该是很快的，希望推动这个两岸的这个旅游业可以那个自由的往来。大陆那边旅行同业工会有去讲了，实际上他们是同意的，就大陆事实上真的都一直是开放，大陆希望借由人民多一点的往来，让那个两岸的这个气氛可以不那么紧张。以两岸的关系来讲，那台湾这边事实上就是比较就是跟就比较照着美国的路子走，但是这方面还是需要改进，是没有错。那把两岸关系弄紧张的人是谁？是美国人、大陆人还是我们？我觉得大陆方面一直不想希望，一直不希望。感觉上美国是的确把台湾当作抗中保台，所以在第一线。对。但是大陆，我觉得大陆现在以他的政策来讲，他还不想那么早跟台湾来先排啊，这个是蛮明显的啊，所以在这个交流部分，实际上希望是扩大交流。那扩大交流部分，当然台湾这一方面也必须要看着这个局势啊，慢慢的逐渐开放，尤其是在观光客的部分，这个才是有助两岸的这种和平和交流啊。慧文哥，显然看起来有话要补充啊。没有，我没有要补充，我只是很感慨，我明年要投民进党。但是成建人士出事，怎么成建人士？陈建仁的确比上一届的局势，你要跟苏贞昌比，苏贞昌都比苏贞昌好啊，真的比苏贞昌那时候完全就是一副就什么事情都不会同意。但陈建仁的确，但是我觉得他们也是经过一再的这个评估了，他们民进党和共产之间彼此之间是没有信任感的，彼此没有信任感。共产党提出，中共方面提出说要16个航点的时候，民党事实上他的内部评估当初是怀疑的，怀疑说为什么在那个时候提出这个东西是有什么样的意图。那当然，那已经是在过年前后的事情。那后来这一个月疫情已经，之前都是用防疫当作理由嘛，那现在疫情已经不是理由了，也没有办法再当作理由。本来在这一次农历春节的时候，我们就希望小三通全面开放。是，当然了。那不愿意开放的是谁？是大陆还是蔡政府？当然是蔡政府。显然是蔡政府啊。那蔡政府现在决定清明节全面开放的时候，我们不应该帮蔡政府鼓掌，我们应该问蔡政府说，你小三通拦的不是你拦的不是大陆同胞，你拦的是我们的台商呢。没错啊，我们有多少台商绕了一大圈跑回来，那些钱跟时间是被吹向透啊。你现在跟我讲说陈建仁施出善意，我也不骂陈院长，因为伸手不打笑脸人啊。可是我要请问你，这些两岸下毒的是民进党，现在解毒的也是民进党，我不认为应该帮民进党鼓掌，而是我们要告诉民进党以后不要再干这种事情了。应该是要求说下一步什么时候继续往前推进、啊、下一步就是那个开放陆客的这个哦，你说陆客自由行团客，对对对，这下一步就是他什么时候要做？不不，因为这三步嘛，一步一步来、啊。容我补充一句，我还是呼吁哈，就借由小哈你的节目呼吁这个大陆朋友，在国民党执政之前你不要来。现在这种氛围你来干什么？你现在来就。陈伟，你懂我意思吗？你现在民党，我抗中保台，你过来，那不是很奇怪吗？这逻辑不会通啊！我当然，我们当然是站在说希望两岸和平的立场，希望两岸人民多多交流的立场了、啊。对啊，好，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改成林佳恩啊，清政根本不用隔离，是不是没有理由阻挡？因此要赶快恢复两岸直航呢？玉政委员，的确，现在就是疫情已经趋缓了，全世界都在开放嘛，所以事实上，我们那个蔡政府这边他也没有什么理由可以再阻挡说让两岸人民这样的往来。之前阻挡小三通本来就是不应该，因为那个根本就不是理由。那现在下一步就是说，如何让陆客可以来？那全联会已经到北京去跟这个台办那边见过面，还有文旅部各方面都开过会了。那那边到保持了完全非常开放的立场。现在是台湾这边，台湾这边那一天礼拜二有立委咨询的时候，我们这边陆委会。